6月23号，卢靖姗被曝与韩庚注册结婚后，首次在个人社交账号晒出一组自拍照，附文 shameless selfie selfie time。照片中，卢靖姗身穿蓝色上衣，留着披肩长发，对着镜头嘟嘴卖萌，露出甜笑，看起来心情很好。卢靖姗对着镜头做鬼脸，已经34岁的她依旧童心未泯。拥有中美混血血统的卢靖姗，五官立体，长着一张高级脸，优雅知性的打扮，女人味十足。